释幻当作执金吾取其当的阴丽华。最早知道阴丽华与刘秀的故事源于这一句，一见钟情并不稀奇，一往情深也并不新鲜。很多故事开始都是两情相悦，最后却敌不过情深不寿。寻常男子逃不开二三其德，王侯将相总是喜新厌旧，皇帝更是只见新人笑不闻旧人哭。可刘秀却是其中另类，年少清贫时他爱上了门不当户不对的阴丽华，后来阴错阳差当上了皇上，不仅没有忘记阴丽华这个糟糠之妻，而且对他始终如一，南征北战每次都带上他，最后还给了他皇后之位。佩服刘秀的君子一言，司马南追也羡慕阴丽华嫁对了人，可总是对这个几近圣母的女人有些同情。原配妻子将皇后之位拱手相让的气度不是一般人可以做到的，屈居人下的苦也不是两三天就说得清的。阴丽华家境富裕，生于新野，乃名相管仲之后，刘秀乃刘邦的九世之孙，虽有皇室血统，可经过层层分封下来，到了他这儿已经和普通百姓无异。偶然一次相遇，刘秀就对阴丽华一见钟情了，刘秀就大胆地说出了自己的梦想，释幻当作执金吾取其当的阴丽华。这样的梦想在别人看来是可笑的，阴家富贵到可以与诸侯王相提并论，这样的人家嫁女定会讲究门当户对，刘秀只不过是一个种田郎，怎么可能高攀富贵人家呢？岂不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？但刘秀毫不在意。那时王莽专权，天下大乱，无有安国，刘秀跟着哥哥刘演一起加入了绿林军，终结了王莽新政。足智多谋的刘秀得到了更始帝刘玄的赏识，可更始帝居然将他哥哥刘演杀死了。刘秀悲痛万分，但也只能隐忍，他力量薄弱，与更始帝对抗无异于以卵击石，他不能意气用事。随后刘秀因功被封为武信侯，建功立业后，刘秀想起了成家这件大事，他的梦想没有变，29岁的他依然要娶阴丽华阴家同一了。新婚之夜，刘秀见到面如芙蓉的阴丽华，笑得很满足。刘秀的故事告诉我们，梦想还是要有的，万一哪天就实现了呢？两人浓情蜜意，三个月后刘秀就被更始帝调去洛阳，阴丽华回了娘家安心等刘秀归来。刘秀在战场上英勇果敢，阴丽华在娘家为丈夫祈祷平安。刘秀注定是位面之子，在真定一战中他派部下游说刘阳，刘阳虽被说动了，可到底还是对刘秀不放心，除非刘秀愿意娶他的外甥女郭圣通，因为自古以来没有什么比姻亲关系更让人放心的了。刘秀听到这个消息后当即不悦，立马表示不同意，说他不能辜负阴丽华，这是一场政治联姻，他心里很清楚，他也会尊重保护郭圣通，但仅此而已。早在很多年前他就打定主意一生只爱阴丽华，但为了建功立业的路上总有许些迫不得已，刘秀最后在部下的劝告下娶了郭圣通。有了刘阳的支持，刘秀的建功立业之路走得更加顺畅了。公元25年，刘秀称帝，当上皇帝后，刘秀立马派人接阴丽华来到宫中。阴丽华被封为贵人，与郭圣通一样。初到皇宫，刘秀将始末事无巨细地告诉了他。他知道了刘秀当时的无奈与妥协。阴丽华见到美丽的郭圣通，依然保持宽松大度的姿态。刘秀说一定不会辜负他，要封他为皇后。他的真情他知道，可他不能当皇后。郭圣通陪他南征北战这么多年，家族也有拥立之功，还为他生下了孩子，而他什么都没做，如果刘秀执意立他为后，恐怕难以服众。他辞谢了刘秀的好意。刘秀看着这个自己曾经梦寐以求的女人如此为他考虑，感动得热泪盈眶，他一定会好好补偿她。随后郭圣通被封为皇后，其长子刘江被册立为太子。身为贵人的阴丽华还是和许多年前一样，事无巨细地关心刘秀。皇后郭圣通对谦虚有礼的阴丽华也表示感谢，瞧着发妻如此用心低调，刘秀越发愧疚，他给阴丽华的实在是太少了，哪个女人不想光明正大地站在夫君身旁呢？此后刘秀征战沙场必带阴丽华，他要和她朝朝暮暮。阴丽华是他明媒正娶的妻子，却要委曲求全地向郭圣通行跪拜礼，这都是他的错，除了加倍疼爱他，他真的不知道如何是好了。公元28年，阴丽华生下了他与刘秀的第一个儿子刘阳，后改名刘庄，也就是后来的汉明帝。刘秀和阴丽华生的孩子高兴坏了，他不是第一次做父亲，却是第一次这么欣喜若狂。刘秀以柔治国，崇尚儒道，注重与民休息，国力日渐强盛，天下百姓安居乐业。可总有意外发生，这意外还偏巧就发生在了阴家，阴丽华的母亲弟弟居然被盗贼都杀害了。得到此消息后，阴丽华痛哭不已。为了宽慰心爱之人，刘秀破天荒地颁布了一道诏书，意思是武威见之时取于阴氏后来。
殷带兵征伐，被迫分离自己，大难不死，登上了宝座。但殷氏辞让皇位之位，自愿当贵人，有母仪之美，所以应当追封他的家人。刘秀直白地说出殷丽华曾辞让皇后之位，让天下人都知道殷丽华是何等贤德大方。他是不鸣则已，一鸣惊人表白起来，震惊朝野。郭圣通听到这道诏书后勃然大怒，刘秀居然不顾他的感受这样打他的脸。他知道自己的皇后之位是殷丽华让的，他很感激，可刘秀竟昭告天下，这让他的脸面以后往哪搁？后来也不知道郭圣通干了什么事，刘秀干脆废了他，立殷丽华为后。就这样，刘秀以郭圣通无后妃之德被废。不过刘秀也没有亏待他，封了他一个中山王太后，就让他陪儿子去封地颐养天年了。殷丽华宽容大度了十多年，兜兜转转终于登上了后位，两人终于比肩而立，一起接受朝臣的跪拜。望着没有辜负自己的刘秀，殷丽华露出了欣慰的笑容。郭圣通被废后，儿子刘江多次提出要让出太子之位，他在战战兢兢地生活了几年后，刘秀答应了他的请求。随后殷丽华的长子刘阳被封为太子，各归其位，豁然开朗。殷丽华隐忍了十几年，鬓角已经有了白发，可刘秀却怎么看也看不烦，两个人一直恩爱到老。少时富贵有人追，青年时有全天下最英俊的男人真心相待，中年时母仪天下，老年时有孝顺儿子小心侍奉。除了人生赢家，还真不知能用什么词来形容他的幸福人生了。其实贤德是一种夸赞，也是一种旁人不知的隐忍。殷丽华的故事平淡温馨，说不出哪里好，就是莫名让人感到温暖。殷丽华对刘秀的爱便完美诠释了这段话，他聪慧谦逊，能看清形势，知道以国家为重，从正其沦为妾的身份，他心甘情愿，他明白自己隐忍大度宽容是为了谁。事实证明他没有看错人，那个在他年少时就脱口而出以娶他为目标的少年郎，用一生的行动实现了诺言。虽然过程有些波折，可是终得圆满，他的人生算得上圆满无缺。